吾曾听闻，大司马早年间曾经做过屠户。臣本是关中人士，祖上十几代世居长安。17岁时，应进科考，可惜学术不精，做不来师傅。落榜之后，便在长安东市开了家肉铺子，以为营生。刘后没去过长安，大约不知道，那时候囚绝犯人都是押赴东市行刑，那行刑地所在，离臣的肉铺子不足50步，中间只隔着一座市属门楼。一到每年秋岁，臣在铺子里杀猪宰羊，50步以外，便有一颗颗人头落地。水秋公，你我再饮一杯。莫要喝多呀！哎，无妨。前日周甲士在侧殿埋伏，生尸兵刃，带头的是何承轩。都是些少年往事了。刘后今日不提，臣都快忘却了。说起来也是机缘，臣和献武肃王，一个杀猪，一个贩盐。要是大唐好好的，如今现在还是太平盛世，那老夫今日就是一耄耋屠夫。这世上固然没有臣这个大司马，也不会有这么个坐断东南13州200万居民的吴越国。也未必能有留后之今日。七哥，七哥，这偏殿的泥桶也该收拾收拾了，那里面昨日的东西都没料理清楚。臣弟险些被熏了一个跟头出来。七哥酒盏空了，臣弟为你这不动。他喝多了。中秋此夜，国家重典，九郎，可不要瞎胡闹啊！臣弟失仪，七哥恕罪啊！主公莫怪，主公莫怪。莫怪，莫怪，
酒郎君不胜酒力，我辈亦当尽欢。主公，共饮此杯。无心君王，留后靖宇，令尔等悔以后命。可是君，我乃国家其力3代重臣，你若敢不奉君谕，信不信我现在就斩了你？吴行君公言重了，小人不过是宫中一嫔下，何敢抗拒留后君谕，冒犯君公威严。我等谨奉留后君谕，回应后命。午时已过，赐宴毕。臣等暂为留后客。与诸卿同贺。臣等大会。郎君今日做的极好，辛苦了。丞相谬赞，无处不敢当。臣请留队。父亲，水球今日举止古怪呀，跳梁小手而已。哎，父亲，今日留后，甘冒奇险，是要将吴越国社稷置于不测之地吗？他日将以何面目以对3位先王于地下啊？
水秀公近日在殿上也看到了，大司马言语无状，羞辱于吾，其不臣之心，桀骜之举，昭然若揭。是刘后先欲辱人，反被人所辱，这怨不得别人。吾闻主忧臣辱，如辱臣死。水秀公，吾今日在朝堂之上受辱，公当如何？是谁与刘后言及此悖逆之言？此言出自《史记·越王勾践世家》，原文是：“主忧臣劳，主辱臣死。”越王勾践赖文种范蠡之辅佐，灭吴报仇，反过来却杀了文种，追范蠡于五湖之上。其性凉薄，忘恩负义，太史公叔之，移封后人。君使臣有手足，则臣弑君；如负心，君使臣如土建，则臣弑君；如寇仇。孟子之言，方是治国正道啊！究竟是何人，敢对刘后出此悖逆宵禁之言？臣请诛之，以儆公正。大王今日在殿上已然误了胡令公，建议离贤。此时若想在改弦更张，末将恐塌天大祸就在眼前。大王，当断不断，反受其乱。此时谁先一步便是生，慢一步便是族灭之危，万万犹豫不得呀！奈何水丘公他日间若不是吴兴郡公假传王教，胡逆此时已经伏诛。吴兴郡公有罪！大胆！末将一时情急，冒犯吴兴郡公，请大王恕罪。水丘公是社稷臣，他虑的也没有什么错。吴兴郡公所虑或许不错，可他毕竟不是大王。吴兴郡公或许以为胡逆此时罪恶不彰，大王诛之师出无名。可若等他真的反了，再处置就迟了。到时候军中将佐其心莫测，杭州城内烽烟四起，怕是到时吴兴郡公也会悔之晚矣。得道多助，失道寡助。胡逆若是反计招张，吴兴郡公也好，九郎君也罢，怕是不会再有人拦阻此事。何承训，末将在。你愿意为吾冒些风险吗？大王有教，末将不辞万死。3日之后，你去见大司马，你告诉他，吾已有杀他之意。啊！若他听了此事，依然不生反意，只怕到时候为了给他一个交代，吾将要你贬出杭州，却要让你受2年的委屈。大王有教，末将不敢辞。只是他已经是90岁的人了，身子骨再硬朗，也怕难有100岁的寿数。3、5年间，至多10年，吾便将你召回，许你个内衙都监使的前程。若是你不愿的话，末将谨遵王教。你放心，此事办得妥帖，吾绝对不会忘记你的功劳。末将不敢言功，雷霆雨露，俱是君恩。
都头，近前说话。今日保德门那边是谁当值？回都头，今日当值的是江小乙。备马，我要出宫。此刻就是此刻，诺。父亲，天快黑了，露水重，这刀啊锈了很久了，一会儿半会儿磨不出来。刀锈了，磨变亮了。人心我是锈了，变磨不亮了。父亲还惦记着今天大王赐宴的事儿。刘郎走得太早了。定公上书有客拜门。现在拜门？小人跟他说了，定公和尚书有时3刻以后便不见客了，奈何那人他不肯走。谁呀？来人自称内衙清卫都指挥使何承训。郎君出事了，郎君暂时无事。暂时？你们有甲吗？有。够数吗？够。兵刃呢？50支毛枪，36把横刀，8柄铁剑，5柄骨短。弓弩呢？步弓10丈，弓箭540支，手弩2团，弩箭100。够吧？不知道。子辰和罗城的防务，我心里没底。郎君或许有。何时要用？说不准，或许这几日，或许今夜就要用。加尔马斯，在。好。日间割回来那枪子阳，煮出来没有？煮好了，都腌上了。把弟兄们都叫起来，分给大家吃了。1只羊，连皮带骨也就110斤，60个人分，不够吃啊！对啊，不必够吃，我要的就是半饱。要披甲吗？披。今夜就是再困，都得给我披甲睡，这是军令。走。此处是保德门，最少要安置2个人盯着，万一有事，有1个人可以回来报信。通院门处也得2个人。此处是咱们保着郎君逃出杭州的必由之路。还有袁相府、沈酋相府、大司马胡林公府都得盯住。我不知道究竟何处会出事，只知道一旦出了事，这些大人物必将有所反应。我盯不过来，中顺都总共才68人，处处都要盯，根本盯不过来。那便只盯保德门和郎君府邸。郎君是知青宗室，寻常变故不惧的，最大的变数反倒来自宫里。刘后要杀我父子。刘后忌惮大司马手中的兵权，以为大司马玉秀、朱全忠、石敬瑭之故事，却又担心军中生变，不敢解了大司马的兵权。今日中秋赐宴，原本安排末将于功臣堂侧殿设伏，只要大司马稍露反忌，便摔杯为号，将大司马立柱于殿上，简直是岂有此理！何守军，穆头子，老夫问你3件事情，你要如实作答。但凡有1个字不尽不实，老夫现在便杀了你。明日再向刘后当面请罪。我长不敢。第1件事情，谁派你来的？
是末将自知有罪。拖下去砍了，手机装个匣子，内置石灰。大司马饶命！末将是刘浩。拖回来。今日刘后派你来告诉老夫，刘后猜忌老夫，想杀老夫，是不是？是，大司马明鉴，此事却是刘后所授意。第二件事情，功臣堂侧殿辐射，中秋赐宴伏杀老夫，这个主意是谁给刘后出的？此番再拖你出去，便不会拖回来了。想好了再说。是吴兴郡公献计于刘后，刘后这才动了杀心。水丘，第三件事情，保德门监门卫那里今夜是谁当值？夫人，当歇则歇，公事永远没个完，这还是你自家跟我说的。以前也没见着你这么上心。树欲静而风不止。唉，忠贤王啊，还是走了早了一些。父亲，事关重大，是否当从长计议？不要学那些文算错大，什么事情都要从长计议。你老子如今还在长安东市做屠户呢，不过换个刘后而已，又算得什么事关重大？他以为我就算要反，也要先联络旧，串联大臣，控制朝堂内外，这些都需要时间。但老夫我岂是按部就班之人？我偏要杀得个措手不及。父亲，这是要出人命的，打仗就是要流血的。一路上不要停留，遇到巡街的更夫、铺兵，只管一锁子捆了，堵上嘴，扔在角落里。若敢反抗，格杀无论。孩儿们，随老夫进宫。江小乙将保德门打开，不要多说话，也不要说错话。你自家决断，若觉得他多说一个字，又或是说错一个字，不用回兵请示，只管一刀砍了。诺，末将不敢。江右爷，开门！开门！
何人胆敢擅闯弓箭？中书令大司马在此，前方是谁带队？哎呀！小人参见大司马。宫京之内有贼人作乱，尔等速速从我平贼定乱。尔等要试摸我的军法吗？小人不敢，小人遵命。这么大的宅院，我这60几个人根本守不过来。宅子是死物，不用，护住囊军就行。不是要下雨吗？刘后，刘，这宫里有人作乱吗？何人作乱？新从都、亲卫都呢？南蜀那边今有何人当值？七郎君莫慌，老头子入宫平乱来了。大司马。司马，先王弘时，你暂舍刘后之位至今，勉力维持，人都累得消瘦了。你身子骨本来便不稳当，若是真累出个好歹来，老头子100年之后，也怕不好去见3代先王。还是歇歇吧。大司马，可是要夺我前世基业。钱家基业，本就是老头子跟随老王一刀一枪在沙场上拼出来的。那个时候连你爹还是个嫩娃子，又何尝有你七郎？说起来，吴越国的江山社稷，本就有老头子我一份。你父亲死，你是要弑君篡位吗？总算有点样子了。七郎若是早能有如此这般境气，老头子我也省得入宫走上这一遭了。可惜呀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请七郎修表，奏告汴梁京师，请引右卫大将军开赴一统3、4千泓处，全摄镇东镇海，两军节度留后。